来来看一下我们最小的啦啦队啊。Hello， 你几岁了？阿弥陀佛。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。感谢咱们的后勤补给啊！看咱都有啥啊？有鱼蛋坊的酥皮儿、大鸡腿儿，有胖妮烧好的烧鸡，马师傅的卤面在路上，还有花生啊！感谢周哥请你亲自来啊！我在济州大学，我上课，我讲了公共关系。你是郑州了？我去郑州，我住了5年在济州。你在郑州住了5年？也对。你会说河南话不会？一点点。我教你一个。对，河南话不可能。不可能。你跟我说嘛，你跟我说 You follow me。好。啊，全宇宙归郑州，中。小船经济我们把历史的海岸，星空下的夜晚，脚边翻古点燃，梦里的太短暂，能够墙上呐喊，这世上的人啊，如此孤单。你要看前面。